嗨，我是大春。今天是我房车旅行第363天了，好快呀，很快就1年了。后面的话，我会为我1年做几个总结性的视频，比如365天我一共花了多少钱，然后做自媒体一共赚了多少钱，买设备一共花了12万块钱，哪些设备是推荐做自媒体使用的。我到时候会总结我这些话题的一个大总结，欢迎大家观看。我跟菠萝的房车昨晚停在这个停车场，这里属于恰溪风景区。俗话说得好，塞外江南在伊利，伊利最秀在恰溪。这里是一处不可多得的避暑疗养草原民俗游览胜地，是一处绘画和摄影艺术家的乐园。这里还有个非常美丽的传说，传说恰溪原是一位美丽的蒙古公主，被父王视若掌上明珠。一次，恰溪公主随父一起出巡墓地，来到恰溪，在遇贴身使女游遍恰溪后，被如同仙境般的恰溪美景所深深打动和感染，以致迷恋至深，流连忘返。回到王宫后，公主整日沉浸于恰溪美景的追忆与遐想之中，变得神情恍惚，茶不思饭不想。父王惊问其故，公主曰：随父王出巡多次，游历名川大山，唯独恰溪胜景使女儿深深迷恋，久久不能忘怀。最后呢，蒙古王呢将恰溪这一块墓地赐予他的女儿。早上还是下小雨，今天好不容易天晴了。他们这里说10天里面有8天是下雨，2天才是天晴的。那我们的运气是相当的好呀。然后我们现在在的地方就是恰溪民俗体验区，它这里的话是有住宿的。因为这个地方呢，夏季游客非常多，当秋季的时候，这一些毡房全部都会拆掉。在这里呢，你可以品尝到纯正的哈萨克传统食品和草原风味的大餐。它这里有烤全羊、特色烤肉、风干肉、腊仁和羊排刷饭。晚上我们准备在这里就餐。我看到他这里介绍还说这里有草原篝火，我昨天晚上在房车的时候都听到这边很多音乐，我估计他们是在跳舞或者是欢庆之类的，但是因为下雨我没有下去。这里还有一个旅游全图，我们现在这个位置，听说这里面还有很多风景可以看，我们准备在这里多待几天。等一下问一下他这里是不是必须得坐那个交通车才能进去，看背后的雪山草原真的太漂亮了。现在呢，我们准备做中午饭，我不确定这个地方能不能做，先去找一个相关人员去问一下，毕竟这是景区，然后问清楚比较好。如果不能做的话，我们准备就在这边的餐饮区域去吃他们当地的特色。嗨，我是大春。今天我们聊一聊哪些人适合买房车。房车旅行现在非常流行，各大景区都有它的身影。选择房车旅行的好处不用多言，特别是各种房车厂家、经销商，甚至二手房车经销商都会有意的去渲染，让大家都觉得房车旅行非常的完美。很多人呢头脑一热就购买，没买多久了就后悔了，卖的话呢亏很多钱，不卖的话放在那里不开，看着也来气。首先你要确定一件事情，是否喜欢旅行，过得习惯不安定的生活吗？别被表象的美好所误导。建议想买房车的人呢，一定要先去租一辆房车，玩上1周半个月，觉得这种生活方式自己能接受，再去买也不迟。而且自己用过一段时间，更能知道房车哪些设计更适合自己，以后买房车有个更详细的了解，再去厂家去对比的话，心里更有数。那么房车到底适合什么样的人群去购买呢？一、退休的老年群体，这个群体是当下购买房车去旅行的主力军，他们的特点是有一定的积蓄，稳定的经济来源，有大把的时间，很多人都本着辛苦了大半辈子，应该去外面世界看一看，所以购买了房车。这也恰好契合了老年群体驾驶房车的慢生活的节奏。第二类就是工作不受时间地点限制的群体，主要包含了各类自由职业者、自媒体从业者以及房车为载体的商业以及因业务需要而满世界跑的人士。严格来说，这并不算一类群体。
但是呢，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点，那就是时间相当宽裕，工作地点相对自由，所以将他们放在一起。目前我也是这个群体里面的。其购买房车的主要初衷是为了能满足旅行中能赚钱，又能出去游玩，实现自己诗与远方的梦想。第三类呢，就是略有经济基础的辞职创业群体。这个群体主要包括不愿意被管理、不想过一眼望到头的生活的中青年人士。他们中间年龄小一点的，尚未结婚或者刚刚结婚，生活压力较小，可能不需要急着去创业或者去求职。年龄大一点的，可能正在职业转型期，或者说因为各种原因而辞掉一份工作，还不急于去创业或者再次谋求工作。他们共同特点是可以集中抽出几年时间，或者是更长的时间去旅行。第四类呢，是买不起或不愿买房的群体。这个群体主要集中在一些大城市，有工作但收入有限，本身在其他地方有房，不能或不愿意承担高额的房价，基本都是因为较高房价退而求其次才购买房车的。其主要目的是将房车当成临时的家在使用，偶尔也会开车出去玩一下。第五类呢，就是完全实现财富自由的群体。这个群体即所谓的土豪，或已经完全实现的财富自由。他们购买东西从来不过问价格，只要喜欢就可以买。更何况一辆车甚至多辆房车，对于他们买房车就像买一个大玩具一样自由随便。这一类人也是我最羡慕的。以上分析了适合购买房车的5类人群。要知道，纯粹的房车爱好者是没有的，或多或少都是有所求的。因为房车的本质是一种消费品，就其本身而讲了，买来之后肯定会贬值，所以在此奉劝大家根据自身情况再决定是否购买房车。好了，这一期就到这里了，关注我，下期给你们讲讲我的房车旅行1个月开销到底多少。关注大琛，带你看世界。